种种的活动，夏天有好多这种活动，大家吃吃喝喝玩，这都是免费的，应该哈。啊，还有一个扔垃圾，让一个专门扔垃圾的地方，不能乱丢垃圾，这是扔垃圾的地方，不能乱丢垃圾。卖啤酒，一杯啤酒900。这是什么？搜吧，就是那个，那叫什么？冲绳的冲绳猪肉。还有塔扣赖斯，猪肉的塔扣赖斯。这是卖那个，啊，对，美国人喜欢装。啊？对，美国人喜欢这种，他们喜欢这种东西。买盒饭，不摆出来。卡基口里，冰霜。这里边也是那个派，但是它是肉的，cheese和肉，还有鸡肉派、火腿派，人还挺多的。芝士派的啊？芝士的，芝士的，对，肉的。汉巴吧。汉堡包。汉堡一般这种活动，就这种类似这样的东西，就特别受欢迎，特神奇。这边还收美金呢，你看，它标的12美金一个汉堡，日元是1500。1300，也挺贵的哈。这是卖冰糖葫芦的，那是卖那个什么，卖奶茶的这种。奶茶。珍珠奶茶，冰糖葫芦。日式的糖葫芦。AW 排大长队，你看。
那个还卖那卡基口里芒果的冰霜，应该是哈。卡基口里倒是吃过，这会儿吃热呀。我卡基口里倒是适合这种室外吃。Taco rice。这是卖牛排的，你看 ，steak。一份儿都卖完了。阿鲁多，这个1000和1300，这个阿拉米多。这边队也挺长，这个看着倒挺好吃的。这个牛排牛肉也是牛排饭，其实就是便当，不错，带芝士的，还有现烤的牛排。烤串儿啊，美国人喜欢肉烤串儿。烤鸡是吗？烤鸡这是。那边是卖taco rice。omelette。那边有卖披萨的，你看，披萨排队人也挺多，披萨看着还不错。这也是卖汉堡的，差不多哈。你看，那边比那边稍微便宜点儿。卖炸鸡的，啊？旁边卖刨冰，这边卖汉堡包。你瞧人家那个就跟小型厨房一样哈，它那个 kitchen car 是跟小型厨房一样，装饰的还挺好看。卖炸鸡的。这个不就是那个居酒屋吗？这本身就是居酒屋，居酒屋它出店，就在咱们家那边。就是披萨看着还行，但是披萨好像排队。披萨烤肠，这车真大，我天哪！这个真大，我天哪！这就是也是说他卖的东西多，像他们这种大车就是进基地的，就常年在基地里卖的。这边是卖牛肉串的。啊？这还行。
那边卖奶茶。席に座ってから食べてる？ちょっと出るな。ああ。はい、どうぞ。出ます。ああ、落ちてる落ちてる。就是刨冰，咱们小时候叫冰霜哈。对，我得吃。不愿意进去，就在这上外头看看也行。那上面草上，你上上头拍一拍可以哈。都是他们队的，就是冲绳自己的队。所以就大家都小旗儿、小旗子、灰的，990，主要是买纪念，什么铁山什么的哈。